5月26号，在湖南衡阳市石鼓和广西南宁市清秀两地警方的安排下，头发花白的78岁廖某林在南宁高铁站见到了心心念念51年的儿子，两人是抱头痛哭。 1971年，廖某林年仅1岁多的儿子在家附近被人抱走，这是间隔了半个世纪的拥抱，把千言万语和悲喜、思念都融化在拥抱的臂膀间吧。